来放到地上，放手下来，慢。这个洗衣机啊，在快递驿站都放了好长时间了，今天好不容易抽个空给它拿回来了。妈，你看这个全自动的洗衣机怎么样？喂，你们这个洗衣机光是个老桶桶，那咋个洗啊？这个洗衣机是全自动的，放进去洗，然后它自己洗干净、缝干净就可以了。现在给洗得干净了，我们上山衣裳泥巴糊都厚进，你们现在给洗得干净。那洗不干净了，咱们把洗衣粉、洗衣液往里面倒，然后这里都可以挑时间的，一边洗不干净可以洗2遍嘛。等一下我教你。这个是水位，衣服多的话，咱们用7、8升水；衣服少的话，咱们就用1、2升水，也简单的很。这个我忘不到，我还是拿我那个老年想咋个洗嘛咋个洗了。现在年轻人买啥，你就学着点嘛，要跟上社会的脚步。这个洗衣机就给你们用了，干活累了直接衣服丢进去，又方便一点嘛。现在洗衣机也买回来了，你啥时候给我安排一个热水器啊？屋头太阳能嘛，哪我还要热水器了？你冬天不用嘎？哦。冬天嘛，洗牙的不洗的。太阳看天气吃饭了嘛？看天气了嘛？哟，你种庄稼啊？看天气吃饭。那样你们这边云南这个天气，我跟你讲，半个月没得太阳，我看你咋整？像我这样迷茫的人，像我这样寻找的人，像我这样碌碌无为的人，你还见过多少人？像我这样孤单的人，像我这样傻的人，像我这样不甘平凡的人。现在我们开饭喽，叫上我哥嫂一起过来吃饭，赶紧点啊，没客气。来了，又是正饭的一天。哟，可以的嘛，二会我上你家去嘎。要得，要得。妈，那今天没看到我爸嘞？爸刚改去。你看我今天在板桥广场那里望见我小姨子，认不得大当牛人围的金囊子。你是不是我大爹在那？今天快哈。哦，预祝的。